好，马上来带你关心在立法院的最新状况。新竹市长高虹安因为涉犯贪污罪，一审被判7年4个月，目前也被暂停新竹市长的职务，由副市长邱成远来代理。但是民众党立委张其凯呢，昨天就语出惊人，他说这样子来停职根本内政部就是违宪，还说这样子适用的法条是地沟到菜刀。但是这样的说法也引发了很多的讨论。今天民进党立委钟嘉宾有最新看法，我们一起来听。很难评论张委员对于法律的认知哈，这个涉贪他是根据相关的我们惩治贪污的条例啊，他所做的判刑。那么之所以被停市长职务呢，是根据地方制度法。那这两个呢，一个是本身行为人本身他涉案，他在什么时期涉案，是根据惩治判断条例他来进行宣判。那么因为呢，在地方制度法当中，民选首长如果涉及到贪污这样的罪行，一审判决就一定要停职，这个是两个适用两个不同的法律，没有所谓的说要在新竹市长任内所犯的贪污呢才能停掉你新竹市长的职务，这是法律上认知哈。建议这样的发言或者这样认知的人呢，回去再看看这两个相关的法律。好，可以听到这立委话是说得很酸，而这样子的发言其实在网络上也掀起热议，有很多网友就说啊，如果这个张其凯觉得违宪，那就赶快去申请释宪吧。不过对于这样子的看法，张其凯目前人在嘉义跑行程，没有最新回应。以上就是我们在立法院掌握到的最新状况。